本罪作恶行也，多于恶道非之大也。以杀害为马而耶所保，若非蒙福就把无难以事也，故为何解脱广目闻言地狱罪报，即是云何非之大也。罪过之事不忍称，所百千岁中出百难尽，广目闻以涕泪好奇而百空皆愿我之母永脱地狱。彼时三岁更无重罪，即离恶道，十方诸佛慈爱悯我，听我为母娑婆光大誓愿，若得我母永离三途，即是下界乃至女人之身，永劫不受这愿。我至今日后对清净莲花母如来相见，却后百千万一劫中，因有世界所有地狱及三恶道，诸罪苦众生誓愿就把灵力地狱而去出生恶鬼等，若是罪报等人尽成佛经，我然后方成正觉法誓愿，一句问清净莲花母如来而告知曰：广目若大慈悯善能为母发如是大愿，无关如母十三岁毕设此报，一生为凡之寿年百岁，过世报后当生无忧国土，寿命不可及，皆号称佛国广度人天，说如恒河沙佛高定自在王，而是罗汉佛度广目者，即无尽意菩萨是广目目者，即解脱菩萨是广目女者，即地藏菩萨是过去久远界中，如是自明法恒河沙愿广度众生，未来世中若有男子女人不行善者、行恶者，乃至不行淫过者、邪淫妄欲者、两舌恶口者、毁谤大神者，若是诸业众生必堕恶趣，如遇善知识权令一贪之间，皈依地藏菩萨是诸众生即得解脱善恶道报，若能知行归尽即站立赞叹香华一佛，种种尽摩诃佛应是如是奉持者，未来百千万亿劫中藏在诸天受身妙乐若天佛及下生人间，有百千劫长为帝王，能以宿命因果本末定自在王，若是地藏菩萨有如是不可思议大威神力，光力众生如等诸菩萨当即是金光宣流不定自在王，拜佛也是尊愿不忧虑，我等百千万亿菩萨摩诃萨必能成佛为圣，光严是金云严佛体利益众生定自在王，菩萨拜师尊以合掌恭敬坐立而退，而是四方天王举手坐起合掌恭敬拜佛言：世尊，地藏菩萨于久远劫来发若是大愿，云何至今有度未觉，更发广大誓愿，唯愿世尊为我等说佛告，是天王善哉善哉，无尽为若即未来现在天人中等光力，故说地藏菩萨于娑婆世界阎浮提内生死道中慈爱救
跋多陀一切罪苦众生方便智士智天王愿为然世尊愿要于万佛告示天王地藏菩萨求愿皆来祈许今多陀众生有为彼愿此名智士罪苦众生复观未来无量劫中隐瞒不得一时之故有法众愿若是菩萨于娑婆世界阎浮提中百千万亿方便而为教化是天王地藏菩萨若于杀生者所素养短命宝若一切道者所贫穷苦处宝若一切因者所缺各愿养宝若于恶口者所眷属斗争宝若于毁谤者所无舌疮口宝若于嗔恚者所受罗龙瞻宝若于千里者所所求为愿宝若于饮食无度者所饥渴厌贫宝若于天地自心者所情况丧命宝若于悖逆父母者所天地在杀宝若于烧山林木者所狂迷去死宝若于前后父母而独自说半生便大显手宝若于王不胜出者所骨肉分离宝若于毁谤三宝者所盲聋喑哑宝若于侵法满教者所用诸恶道宝若于破用常住者所一切轮回地狱宝若于无法无生者所用在出生宝若于堂火斩诸上生者所轮回地藏宝若于破戒犯罪者所亲手弃恶宝若于非礼毁用者所所求决绝宝若于无我恐高者所背施下见宝若于两舌斗乱者所无舌百舌宝若于邪见者所遍地受身宝如是等眼佛体众生身口意恶习皆过百千宝已经足略所如是等眼佛体众生也甘差别地藏菩萨百千方便而教化只是诸众生先受如是等宝后堕地狱动静皆说无有出其是故如等无人无国无灵是诸众也迷惑众生是天王问一体类悲叹而障而对地藏菩萨本愿经卷上离波离波地求和求和地陀罗尼地尼和来提毗尼尼提摩诃切地胜利切地萨婆离波离波地求和求和地陀罗尼尼尼和来提毗尼尼提摩诃切地胜利切地萨婆离波离波地求和求和地陀罗尼尼尼和来提毗尼尼提摩诃切地胜利切地
圆满生命波罗蜜，精进修行满人间，断除三毒诸烦恼，慈悲菩提大愿力。各位生命菩萨大家好，快乐从哪里来？关心别人，关心众生，那就快乐了。痛苦哪里来？只为自己想，自私，那就痛苦了。所以佛陀跟我们说，不要起贪嗔痴三毒，不然有烦恼就会造业，就会受苦。那要怎么办？菩提心、慈悲心、空心，以这三种心去圆满波罗蜜，那你的生命就圆满了。愿生命电视台祝大家生命圆满，阿弥陀佛。护持证号19965232，19965232，户名生命文化基金会。各位朋友大家好，我是台大医院张尚纯医师。自从武汉肺炎疫情发生以来，许多人为了你我的健康，配合政府居家隔离或居家检疫的防疫措施，而被限缩了行动自由。我们不应该害怕或排斥这些配合的人，要多给他们一些支持与鼓励。同时也提醒居家隔离或居家检疫的民众，请配合政府的规定，确实做好与外界隔离，以保障周遭亲友与社区的安全，也免得受到处罚。不管疫情如何变化，大家都要有正确正向的态度，不要彼此贴标签。我们要互相包容，互相协助，才可以守护台湾的健康。佛有地狱，明月见。
亚山富有地狱，明月同江富有地狱，明月铁车富有地狱，明月铁窗富有地狱，明月铁